这2天一直下雨，给8条都急坏了。出去玩，爸爸，谢谢。这外边雨下这么大，8条也别想出来玩了。几只猫都在亭子里躲雨，然后小胖在猫屋里睡觉。我逛了一圈也没看到瑶瑶，估计他又偷跑出去了。出去玩，出去玩。外面下太大了，等晚点再看看吧。这个雨是没完没了了，下了不停的。这个臭捡捡，下个雨还搁这荡秋千。瑶瑶，你回来啦！你个臭猫，下雨天还搁这到处跑。还是玩不了啊，那外面一直下着呢。这要是出去了，脚上得踩一脚泥，然后身上还淋湿了，回来得洗澡。你就那么想玩是吧？那我现在给你买雨衣，那过2天雨衣到了，就可以带你出去玩了，好吧？都等了1天了，咋又要等几天？